我为什么要和你爸分开睡啊？我没这打算。我爸有什么好的呀？天天又打呼噜，又磨牙，又放屁，给猪一样叫的，毛病一大堆，你怎么还那么喜欢他呀？难道你也重男轻女？重男轻女不是你说的这个意思，主要是你爸白天要上班工作，我们一天没见面，晚上才能谈谈心聊聊天。我们也是一天没见面啊，我白天上学，我晚上才回来呀。我怎么不能跟你一起睡啊？你都长大了，不能老是跟妈妈睡。我爸都30多了，他怎么还跟你睡一起啊？因为我跟你爸是夫妻啊。编，你继续编，你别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知道什么呀？我有好几次都在门口偷亲，我都没听到你们两个在房间说话，你们天天在房间里边都在看手机。对，这都被你发现了。天天不让我看手机，你俩偷偷看手机。好，下次我们不偷偷看了。你们两个再偷偷看手机，不给我看，我就罚你，不让你吃饭。哼！姑姑，你知道你和星星的区别吗？什么区别？星星在天上，你在我心里。你少来这些彩虹屁！别绕了，咱俩又过分了。哪过分了？你过分可爱，我过分爱你。你到底要干啥？我要玩，我要爬山。不去。你看外边天气多好呀，心情也好，有你更好。赶紧穿衣服去吧。走啊，姑姑。100斤棉花和100斤铁哪个重？一样重。不对。都是100斤，就是一样重。再想想。到底哪个更重呢？妈妈，过来。干嘛？刚才我看到我爸偷偷的在手机上看美女，你发现没有？没有。那你有没有说他？肯定说了呀。你怎么说他的呀？我问他，手机上的美女能给你做饭吃吗？能给你养孩子吗？能给你养老吗？他怎么说的呀？他说不能啊。我说不能，你还看美女？你再看美女的话，我就让我妈换个老公。然后他就不说话了，他还说他以后不看了。你相信他说的话吗？不相信。那怎么办？他要是再看美女，你就把他换了。他才是啥也不知道。哼！香蕉、地瓜、彩礼、奶配。如何移动一个橘子，把这6个橘子变成3排，每排3个呢？你要是能做对的话，现在就带你出去玩。这还不简单？妈，有人给我爸打电话。你爸在洗衣服，我在拖地，你接吧。喂，你家灯泡坏了，叫我爸去修，让他过去吃饭，顺便带瓶酒。谁呀？这是男的女的？女的。啥？再给你带2000块钱？这可不行，我们家的财政大权不在我爸手里。拿过来。喂，你谁呀你？把我老公当你老公使唤了？又是修灯泡，又是拿钱的啊！你家灯泡坏了，你自己不会修吗？你没老公吗？还真拿自己不当外人了，滚！什么？叫我妈别回去了？那我呢，外婆？什么？是你外婆？快把电话给我。挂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中国有哪3个经？北京、南京。还有呢？想想。还有什么经呢？你知道与华主席同进退的9位人物是哪9位吗？第1位汪东兴，第2位陈永贵，第3位纪登奎，第4位李素文，第5位陈锡联，第6位吴桂贤，第7位姚连卫，第8位吴德，第9位孙健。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帮我点的小红心加关注，谢谢。鉴定结果出来了，2个孩子都不是我亲生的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我无话可说，你打算怎么处理？明天咱俩就去离婚，
然后你带着那2个孽种马上消失在我的世界里。我凭什么带走2个？我只能带走1个。哼，怎么？你还想留1个给我？我每每看到他的脸，我就想起你这张臭脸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啊！你大儿子是你前妻生的，跟我有鸡毛关系啊？4加4加4加4打一水果。西红柿。不对。柿子。柿子也不对。再想想。那是什么水果呢？当年是我在你的出生证明上签的字儿。将来我得在你的死亡证明上签字儿。当年是我点头，人家医生才给你妈做的剖腹产。将来只要我点头，医生就可以给你拔管。当年是我从医院把你抱回了家。将来我也得从火葬场把你抱回家。以后我还得给你买个大房子。那我还得给你买个小盒子。你要钱我挣给你花。你要钱我烧给你花。每年你过生日我都给你拍照片做纪念。将来你走了，我还得给你捧照片。你出生是我给你落的户。等你走了，我还得给你销户。宝贝，移动1个橘子，让它横竖都是5个。这还简单。没出门啊，姑姑。外面下雨了，我去哪？对，这陪茶水挺不好的。还行，我挺喜欢下雨天。姑姑，你知道我喜欢什么天吗？你是不是想说喜欢和我聊天？别整那没用的啊！不，我喜欢有你的每一天。你有啥事就直说。我想吃面。吃面你和你爸说，我也不知道你要吃什么面。我想和你见一面。说吧，你到底想吃啥？雨天和火锅最配了。楼下集合吧。行，爱你姑姑，画个大心。有口吵不休，有水变沙冰，有女小妙招，有丝包纱布，有河变秒针，有金属钞票。什么人不回家？流浪人。什么耳不能听？木耳。什么锅不煮饭？黑锅。什么猫不吃鱼？熊猫。什么油让人开心？加油。什么轮指甲不剪？年轮。什么金都不想要？罚金。什么油让人讨厌？地沟油。什么线缝不了衣服？光线。什么球只在脚底下？地球。什么话说了没人听？废话。什么盘不装食物？方向盘。什么菜总吃不完？剩菜。什么轮子能做人？摩天轮。什么铃不会响？哑铃。什么冰没有水？干冰。什么海看不见？脑海。什么财不能烧？人才。什么油点不燃？酱油。什么山不能爬？火山。什么井最可怕？陷阱。什么虫打灯笼？萤火虫。什么床最贵？病床。什么路不好走？套路。什么酒最贵？喜酒。什么头它最硬？猫头鹰。什么纸买不起？圣旨。什么口不是口？借口。什么花锅里开？爆米花。什么鸡没翅膀？田鸡。什么饭不能吃？软饭。什么竹不长绿？炮竹。什么书不能读？天书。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帮我点个小红心加关注，谢谢。什么人永远不理发？和尚。和尚不对，和尚也要理发的。那是机器人。机器人也不对，是有生命的。那我不知道啦。
再想想。我发现了一个秘密。什么秘密啊？就是梦里的厕所千万不能上。柱壮，你又给我尿床了吧？你以为我想呢？我还以为找到了厕所，我尿完了才发现糟死。为什么梦里的事情都是假的？连找到了厕所也是假的，就尿是真的。要是怎么找都找不到厕所，那还好；要是找到了，就发脾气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行了，啥也别说了，你自己洗去。我国各大军区第一任司令员，你知道都是谁吗？北京军区司令员杨成武，济南军区司令员杨得志，沈阳军区司令员邓华，兰州军区司令员张达志，内蒙军区司令员乌兰夫，西藏军区司令员张国华，昆明军区司令员谢富治，南京军区司令员许世友，广州军区司令员黄永胜，新疆军区司令员王安茂，武汉军区司令员陈在道，成都军区司令员贺炳炎，福州军区司令员叶飞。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帮我点个小红心，谢谢。念什么？要去。这念什么？北京。这念什么？你。这念什么？妈。怎么组句子？你妈要去北京。把9个鸡蛋摆成3行，让它每一行都是4个。你要是能做对，明天带你出去玩。这还不简单？我这根本不可能。妈妈，你实话告诉我，昨天你半夜干嘛了？我什么都没干呀。我都看到了，你还不承认？你看到什么了？啊？看到你和爸爸在吃烧烤。你不是睡着了吗？你怎么看到了？我肯定是闻到味儿就醒了呀。我刚打算从房间里出来吃点我就听到爸爸说，让你赶紧吃完。他把垃圾扔到楼下去，还说要不然早上我起床看到，该不高兴了。有你们这样当父母的吗？大半夜偷吃烧烤不让孩子吃，不让吃就算了，还把垃圾都扔了。你们两口子也太过分了吧？不是不让你吃，是因为你现在还小，吃烧烤对身体不好。编，你就继续编，烦死了！你咋不说话了？编不下去了吗？我没有编啊，我说的都是实话呀。我上来都怀疑我是不是你亲生的？你每次吃烧烤都是偷着吃，不让我吃。你们下次再这样，我就真的生气了。好了好了，别生气了，别生气了，下次吃烧烤保证叫你，好不好？哼，再差不多。我就知道孩子妈妈最爱我。好了，别不高兴了，笑一下。什么东西人们天天抬？抬头。什么话世界通用？电话。什么样的动物没有头？螃蟹。人身体最容易受伤的是皮肤。雨天什么伞不能打？降落伞。世界上什么猪最多？露珠。什么东西越擦越黑？黑板。什么门关不上？球门。什么狗不会叫？热狗。谁家的人特别多？国家。什么地方天天去？厕所。什么有脚不走路？椅子。什么球离你最近？眼球。什么屎不臭？天使。什么动物没病给药？老鼠。家有家规，动物有乌龟。什么车寸步难行？风车。什么布剪不断？瀑布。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帮我点个小红心加关注，谢谢。电话来了，全村抬席，准备吃饭。老板到了。结婚证有什么用啊？它能证明2个人在一起合不合法呀？
那也证明不了两个人在一起合不合适啊。那你这小屁眼懂得还挺多呢。那你说怎么办才好啊？要是我以后当了领导，我就这么干。这结婚证就应该跟驾驶证一样，每年12分，1年1检。哎呦我的妈！啥玩意儿？下班回来打游戏的，不做家务不带孩子的，扣3分，罚款500。发脾气骂媳妇的，扣6分，罚款2000。夜不归宿的，扣9分，罚款5万。打媳妇的，直接扣12分，罚款100万。还要吊销结婚证，这一辈子都不能再娶了，让他一个人打光棍去。儿子的什么比爸爸的大？儿子的头。头不对。那儿子的牙齿。牙齿更不对了，再好好想想。咦，那什么啊？第一次结婚猜一地名。第一次结婚啊？大庆。大庆不对，再想想。第一次结婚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裤裆里着火，打一成语。自讨苦吃。不对。急忙乱穿。不对，再想想。那是什么呢？请问哪4个电话能直接联系到中央？关键时刻拨打这4个电话可以直接联系到中央。第一个12309，碰到有人欺负你，没有理由的殴打辱骂你，没人管，别犹豫，打这个比什么都管用。第二个12333，碰到老板不发工资，还说自己上面有人，不怕被起诉的，或者是老板不接电话，找不着人的，打这个电话可以直接投诉举报，不用你管，就有专人跟你的单位沟通。第三12348，咱们老百姓遇到纠纷，打不起官司，请不起律师，就打这个电话，可以进行免费的法律咨询，还能找到免费的律师打官司。第四，如果碰到各个地方或者是各部门的官员不作为、乱作为，在地方投诉无门，就打12388，这个是中纪委国家监委的举报电话。最重要的是它有严格的保密措施，这4个电话一定要记住了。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帮我点个小红心，谢谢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如今的奶奶比马强，妈妈生来奶奶养我的朋友啊，累死累活不敢讲哎呦。有管吃来有管穿，还给孙子当保安，有时送来有时接我的朋友啊，比快递小哥还敬业呀还有。爷奶挣钱孙子花，长大亲的是爹妈，觉得诺诺唱的对我的朋友啊，留下您的关注和红心哎还有双喜666。你坐这又给谁打电话呢？你干嘛吓我一跳？我没给谁打电话呀。你没打电话你还害怕什么？你以为我是聋子吗？你没听见吗？谁让你去看电影呢？还怪浪漫呢。你别瞎胡说，你肯定是听错了。谁会叫我去看电影啊？你还不承认啊？等一下我爸回来了，我就告诉我爸。有人叫你去看电影。哎，你昨天不是想吃雪糕吗？等一下我给你去买。我现在不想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瞎说买我。等一下我爸回来了，让他好好收拾你。我国有哪5个天？春天正确。夏天正确。秋天正确。冬天正确。那还有一个呢？人过了65岁，要做到8个慢。第1个，吃饭要慢；第2个，喝水要慢；第3个，运动要慢；第4个，排便要慢；第5个，说话要慢；第6个，起床要慢；第7个，回头要慢；第8个，脾气要慢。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帮我点个小红心加关注，谢谢。
这考试成绩出来了，语文考多少分啊？这次没考好，只考了67分，有一道大题没有做，扣了30分。你为啥不做呀？那是一道作文题，题目是我的妈妈。别的同学都写自己的妈妈工作有多么辛苦，做生意有多么努力，你让我咋写你？写你天天不上班打麻将，还是写你喝醉了找不到家被警察送回？哎呦我的妈！又怎么啦？从小玩到大的朋友，最近又是买车又是买房。那又怎么啦？我们家不是也有吗？人家那是豪车豪宅，能比吗？你听我说，青烟到头终是灰，人生到头土一堆。不管是穷还是富，最终要走红泉路。关键人家家里有权又有势呀。权再大，钱再多，阎王照样土里拖。那许了版权多吧，盖了一辈子的房子，那还不是进了集体宿舍，吃了喝了才是自己的。有道理。难道你就不想做个人上人啊？什么是人上人？这样牢里没亲人，家里没病人，我们的生活才是人上人。对，不要这山看着那山高，其实那山也没柴烧，有那前提，多看看眼前。眼前怎么啦？这么好吃，再给我多买点。哎呦我的妈！吃货。